各位观众好，欢迎收看湾区资讯站，我是高启伟。我们一起来关心本周的湾区资讯。9月28号是台湾民进党30周年的党庆，民进党矽谷支党部于10月1号在南湾台湾会馆举办了一场庆祝会，邀请了前国科会副主委谢欣志，以及从党外时期就参与台湾民主运动，人称田妈妈的田孟淑女士发表专题演讲。庆祝活动由民进党矽谷支党部主委林冠立主持，包括民进党美西党部执行委员李汉文、矽谷支党部执行长王龙文、民进党支友会首席顾问洪顺武、台湾会馆董事长陈德辉、驻君山台北经文处处长马中林、南湾华侨文教中心主任吴玉华、中华民国侨委员林申颖以及前侨选立委严庄和子等嘉宾与会，和近200位的台湾乡亲一起庆祝民进党创党30周年，并且也为恰好在10月1号当天过82岁生日的田孟淑女士庆生。田孟淑是侨委会副委员长田秋瑾的母亲，与夫婿田朝明医师常年支持党外运动，有田妈妈之称。田孟淑以思想起为主题，用幽默风趣的口吻回顾了从党外时期到民进党成立之后的点点滴滴，并且感谢海外乡亲对台湾的关怀和支持。而他也谈到了对民进党30年党庆的期许。我们说三十而立，一个人来说30岁就好像要成家立业了，一个党30岁也要自立自强。所以以前民进党前身就是党外嘛，所以一直要不断的在体制外抗争，因为我们要进入那个体制也很困难那今年像今年就那个立法委员变成民进党变成单独那个都超办事，所以我觉得应当是比较可以有所发挥。不过事情也不是说讲。能够罗马并非一朝一日建，要 step by step 嘛。当然了，那个千头万绪有很多事情要做，可是你也不能一下子就来啊，你登山不能说一下子跑到山顶上，你还是要辛苦一步一步 step by step 那爬起来啊。如果你跳太近，有的是老百姓呢，特别是被改革的人每个人都会不舒服嘛。医生要看病嘛，是要慢慢看，你不能说从头到尾一下子都嘛是一行先后有序啊。而前国科会副主委谢欣志则从他在国科会副主委任内被控高铁南科路段检证工程涉及舞弊，但最后获判无罪定验的亲身体验说起，跟与会人士分享了司法检调诉讼运作实务的一些基本常识，台湾检调司法目前体制上的问题，以及未来他对于司法改革方面的期许。以上就是本周的湾区资讯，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再会。